主料，低筋面粉120克，黄油50克，鸡蛋30克，牛奶80克，红糖50克，草莓100克。辅料，肉桂粉四分之一小勺，盐四分之一小勺，泡打粉一小勺，小苏打四分之一小勺。准备时间30分钟到一小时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黄油煎饼软化至可以轻松用手戳一个小坑，鸡蛋打散，用不了一个鸡蛋，30克的蛋液就够了。低筋面粉、肉桂粉、泡打粉、小苏打混合，红糖容易结块，所以要先用手把小块戳散。草莓洗净，去掉叶子，草莓切成小丁，红糖倒在软化好的黄油上，用电动打蛋器低速打发至黄油体积变大，分四次加入蛋液，用打蛋器搅打，打好的黄油应该是细密的。将牛奶倒入黄油里，先不搅拌，面粉过筛倒入黄油和牛奶里，将切丁的草莓也放进去，搅拌成湿润的面糊，用裱花袋将面糊挤入自己喜欢的模具里，家里的油脂还剩一些，先用完吧，八分满就可以离油。烤箱上下火130度预热，家里的烤箱温度高，所以我一般设的温度都比别人低，就用平常烤麦芬蛋糕的温度烤就可以了。中层烤18分钟至表面开裂，捧起就可以了。切开后还能看到草莓的果肉哟，享用吧。烹饪技巧一：红糖容易结块，所以可以先用手搓散，否则和黄油不容易混合均匀。二、蛋液要分次加入，上一次搅打均匀后再加入下一次。三、没有肉桂粉，不加也可以的。四、这款麦芬口感比较湿润，喜欢扎实一些的，减少牛奶的分量就可以了。五、我的烤箱设定温度基本都比均值的低50度，因为家里的烤箱温度不准，大家就用平常烤麦芬的温度和时间来烤就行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